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胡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680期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第七集的战斗人物组幻影。在台湾的反斗城呢，这个的价格好像是台币499吧，这个也是不便宜了啊。但是这一款幻影呢，我自己觉得还不错啊。从盒子里拿出来的时候，它是这个车形态，但是由于我们节目呢是由机器人形态呢做开场，所以就把它拿出来的话变形成人，然后来给大家做个分享。其实还原度还是有一定的落差了啊，那各方面看起来好像你不跟我说它是幻影，可能我也没那么容易去联想到，但是它实际上就玩起来也还可以啊。首先它有一个加分的东西，就是它这个手是可以变成手炮的啊，哎，这一点的话呢倒是为这个小玩具呢增添了不少的分数。但是可动就很凄惨了啊，除了这个根部的这个球形关节、手臂360度的转动之外，还有腰身变形的时候可以用到变形，脚前后踢啊，侧踢也可以，膝盖也有一个90度啊，那脚就没有接地了啊，那大量的这个空洞偷胶呢也就不在话下了。胸口倒是做的挺破碎的，挺好看啊。那关节的一体性的话到目前为止都还挺好，但这个球形关节恐怕是不耐长时间把玩。那盒子也好，说明书也好，都没有拍到后面，所以它后面是应该是这么大一包啊，后面这个整块部件是一体成型，所以应该没有其他收纳方法了啊，应该没有变错了啊。整体来说，这个人物的样子呢也还算好看了啊，扎实啊，然后有一个手炮可以变形啊，不算很差。那这个级别就是这种包装的这个级别啊，我目前做了几款啊，就我觉得这三款目前还蛮推荐的啊，这个天灾。那另外这个犀牛啊，这个是很早比较早一期的时候给大家做过，我觉得这三款都还不错，如果各位行有余力的话呢，你可以先考虑这三个啊。那我们来示范一下这一款幻影的变形过程。它的变形的话呢是这个肚子这个地方啊，把它给打开，这里有一个卡扣，把它给松开。松开之后的话呢，我的建议吧是在这个情况下呢进行一个腰部的一个旋转，就是在这个时候啊，转一下，因为在这个时候的话里面空间比较大，然后的话呢头部把它给往内推进来，后方这个部件盖下来，它变成车尾啊，而不是一个车子的一个头部，然后呢后面的这块部件整个的把它往前面推过来，再来呢顺势的把这个，你看这里有一个滑槽嘛，也不能讲滑槽啦，就是啊先结合腿好了，两腿的话呢先两侧中间做个结合，然后呢这里做一个翻转，它折的方向跟我们印象中的方向有一点点不太一样。好，然后顺势把它往上面推上来。好了，到这边它的变形已经差不多快要变完了啊，那手臂就是顺着这个地方把它给推下去啊，就这样推下去就可以了，两侧都这样顺着推下去就行了。好，推进来， OK， 完成了它的一个车辆的变形。哎呀，这个车子就很好看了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手的话就直接收在下方，滚动性的话呢本身推到没有问题，只是我觉得这个轮胎本身由于没有一个铆钉啊，所以这样子稍微好一点点啊，还是不怎么样。 OK， 那它的轮胎前后造型不一样，前面有碟刹，后面没做，但是不管怎么样呢，它的车形态已经算是非常的完整了，前后左右看几乎没有什么死角，而且没有一个安插武器的孔洞，所以它的车形态我个人是觉得非常的满意的。那它是作为一个比 Deluxe 等级还要再往下面低可能一到两个等级的玩具，做到这样来说的话，我觉得也已经相当的 OK， 相当的不错了。那另外这两款的话呢，我自己也是比较喜欢啊，稍微变形把玩一下了，不然节目太短了，人家都说我年纪大了，时间越来越短是怎么回事啊，东西就这么小，玩具就这么小，不是我的东西，就东西就这么一点嘛，你还要我，对不对？就是对方就，对不对？对方也就，对方算了，我还是认真一点变好了。对方就这么点，对方就这么点料啊，是吧？你要我，到底是要跟他纠缠多久呢？对不对？好吧，这个算了，我还是认真一点变形好了啊。那今天的话呢是一个台风的天气，台湾今天是大暴雨的状态啊，大暴雨的状态。那这个我最近的话呢，要顺便就闲聊一下这个部分，我最近的话呢都会陆陆续续的出清一些我的一些变形金刚的玩具。那主要还是因为
真的我的空间还是有限啦啊，所以我就有一些玩具呢，我会考虑把它给出售掉，因为大家也知道我的状态啊，我们的话呢，有时候玩具一拍完节目啊，它可能会很多年我都不会再去碰到这个玩具，所以说它就一直放在那边长灰啊，就是可能如果说各位有想要的玩具的话呢，那可能看过我节目录过哪一集，你觉得你有喜欢的，你很想要的话，其实你可以跟我联系一下，说不定啊，我会考虑把它给卖掉，但是我会看什么东西呢，你也不要说指望我卖得很便宜，因为有些东西我可能可卖可不卖啊，有些我是不会卖，那价格大家谈好就可以，你就帮我也出清一些空间了啊，因为毕竟实在是土地有限了，有时候不得不断舍离，那我有时候会在我的 Facebook 上面呢，在我的粉专上面呢发一个限时的动态，那价格会飙上去，大家就如果你有缘分看到的话呢，你喜欢就讲一下啊，东西就可以把它出清掉。当然，大陆朋友一样都可以购买，我也会发在我这个微信的这个朋友圈里头。那就今天的话呢，主要就是给大家分享这一款幻影啊，我觉得不错啊，尤其是车型真的很好看，机器人也不算太差了啊。那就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